台湾、澳洲都是亚太地区周边国家。二来，澳洲媒体近来大肆揭露中共渗透澳洲的情况，我们才能知道中共在澳洲的具体做法。先来看看中共是怎么渗透澳洲的。6月5日，澳洲广播电台 ABC 的节目《天涯海角》播放了47分钟的调查报道，披露了澳洲情报机构调查中共在政治经济的渗透，发现国家安全与民主正面临中共侵蚀。这报道引发澳洲社会很大的反响。报道中提到中共渗透澳洲的几个手法，利用华人富商或侨领作为中共在澳洲的代理人，捐献政治现金给政治人物来影响政策的制定。报道公开点名两位华人富商，警告官员不要接受他们的捐款，因为他们很可能是中共干涉澳洲政治的管道。9月初，澳洲太阳先驱报也爆料，在澳洲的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已经捐献给澳洲两大政党数百万澳元的捐款，而这促进会据称是由中共统战部监管。批评者表示，这些捐款是用来施加对澳洲政治影响的，用中领款操控在澳洲留学的学生组织来监控留学生及海外华人学者的言论，如果有不利中共的言论出现，学生组织便会回报给中领款，学生在中国的家人就会被关切，甚至有学者回中国还被非法拘留。澳洲总理滕伯的一名前顾问加诺特也提出警告，他提醒澳洲的大学小心校园内出现狂热红色爱国主义，也就是中共在中国留学生中煽动所谓的爱国热情，危害澳洲的言论自由。近几个月来已经有好几个例子，例如有一名大学讲师上课用一张网络下载下来的世界地图，中印边界不像中共那样划定，这个讲师就因中国学生抗议而被迫道歉。一名讲师被指控在课堂上将台湾及香港称为国家，引起该校中国留学生不满。Why you always keep saying that? Saying what? Saying Taiwan. In this country, it's like twice as a country. Yeah, because from where I am standing, Taiwan is a separate country. Yes, if you feel offended about it, that is your opinion. The way you don't want me to influence your opinion, at the same time.澳媒报道，中共驻领事馆已经介入此争议。中共渗透澳洲华文媒体的手法包括，中共官方媒体直接参股当地的华文媒体，而对那些拒绝中共控制的媒体，便会进行威胁和经济破坏。透过这些手段，使华文媒体大多都成为中共在澳洲的传声筒。那中共怎么渗透台湾呢？派大量的情报人员进入政府军事机构。根据报道，国安单位就曾经估计，中共间谍在台大约有5000人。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先前接受 BBC 专访时说，情治报告显示，中共在台湾的秘密情报工作耗资高达数百万美元，潜伏在台的共谍渗透国防、军事、情报及各级政府机关。2014年太阳花学生运动后，中共提出了3中1青的统战策略，也就是针对中小企业、中南部、中低收入、青年人，扩大与台湾的基层与新世代的来往。近年中共又提出了一带一线的策略，指的就是年轻一代、基层一线，也就是将统战工作更贴近台湾基层民众的生活。举例而言，今年7月就有网友爆料，传出中共全面入侵里长体系，以民间协会名义号召里长加入，并以中国旅游包装交流活动。台北文山区万兴里里长詹进健就在脸书指出，他在上任之初就曾受前辈邀请去过厦门，对岸几乎是以落地招待的规格在对待台湾村里长，过程中会带里长去参观一些进步的基础建设。虽然对岸接待人员嘴巴没有讲，但其实目的就是要让里长感受在中国一党专制之下有多进步。他表示，中共这种统战方式就像电影全面启动一样，在潜意识植入中国共产党一党专制比中华民国民主更加优越的概念。长期观察两岸关系的学者寇密将在国家利益双月刊刊文指出，中共对台湾强化政战攻势。他提到，
中共现在利用社群媒体及内容农场，还有聊天机器人，在台湾散布支持北京的文宣资讯与假新闻，使得民进党与国民党持续恶斗，使北京得以介入台湾的民主政治。综合以上比较，就会发现中共就是借由民主社会的漏洞在操作。澳洲政府已经开始准备立法，下个月将进行禁止澳洲政党接受外国捐款的立法程序。台湾国会今年也讨论是否要修订反渗透法，但除了修法以外，或许民众要更加警觉，借由公民社会的力量，才能阻挡中共渗透所要达到的目的。